第一次机会是吧，是这个2010年的莫斯科世乒赛，我是在这个最后开场名单5分钟之前临时换掉的王皓，换掉的一号主力王皓换上的张继科，临阵换将是一大忌，但是当时确实就是这么做了，是吧，就是有一种力量告诉我要换上张继科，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能一辈子也就这么一次。刘国梁那一年做了最冒险的一次决定，顶着巨大压力临阵换将，启用张继科决赛上场，而现场的状况是场馆的另一边陆续传来女乒主力接连爆冷最终丢金的消息，而男乒马龙在绝对领先的情况下被波尔逆转丢掉第一局，老将马林拼尽全力守住第二场，内外巨大压力之下临危受命的小将张继科逆风翻盘的第三场打出了国乒王者之势的气势，稳定的军心，这也让他抓住了人生第一次机会。这场比赛我们一起来看。第一次参加大赛的张继科略显紧张，一如既往的慢热让他半局比赛只拿到一分，随后他逐渐找回状态开始反攻，这场外满脸凝重的刘国梁有了一丝放松。接下来张继科越战越勇，疯狂调动反手顶直线正手撑落点，很快将分差缩小至两分，但是苏斯这一场状态神勇，弄起正手发动猛攻，率先拿到局点，随后一鼓作气拿下第一局。这或许是苏斯职业生涯发挥最好的一场比赛，他步伐轻盈，弹击有力，反拉凶猛，一路领先。而接下来的张继科像一只猛虎伺机而动，一记霸王拧开启了他逆风反杀时刻。好的，那压迫感十足的先领后撕反手连续反手，好球，那不讲道理的前三板制敌正手暴击，好的，那丝滑的正反手衔接力量压制拿下第二局，好的，好。第三局状态上来的张继科，他先是接发球来了个台内挑打，接着往前虚晃后预盘落点侧身爆冲，好的。而苏斯也在不断通过线路变化一次又一次让继科误判，继科通过反手超强的旋转连续发力率先拿到局点，落后能反超可一领先就会飘的张继科出现了连续的回球失误，超之过急，刘国梁紧急叫了暂停，开始了碎碎念，啊继科练发球什么的咱们回去练是吧，不要撒呆 come on。 委屈巴巴的张继科跑回赛场，将怒火化作力量全部撒在苏斯身上，拿下第三局，好的，第四局简直是张继科的表演秀，他化身热血藏獒，那惊人的爆发力势不可挡，那严密的防守坚若铜墙，强大的气场下苏斯开始慌张，接发球直接下网，德国教练紧急叫了暂停安抚着苏斯慌乱的心，接下来又是一波暴力美学热血场面，擅长的好球，好的，变直线漂亮漂亮，拖长好球，对了，当比分来到7-2，张继科又开始出现无谓失误，对于这个爱冒险爱玩心跳的藏獒张，或许真的是不参局不会打，没压力就没动力，接连的失误让他开始担心赛后的碎碎念，而苏斯这哥们儿有难同当，关键时刻挣掉链子发球送分，气得教练场外变脸，张继科迅速调整出手果决拿到局点，有了，好的，随后伺机而动上手强拉拿下比赛，拉起来，好的，做到强大了，你永远可以相信张继科，他临危受命不辱使命，首战用我，用我必胜，下一期鹿特丹继科大战波尔，不见不散。